这小家伙啊，又领着它上我妈妈家了。看看这新环境啊，放出来会不会跑？这是哪儿？是不是啊？那是不是蚊子？谁知道？现在我跟你说，出来惯了，屋里放不下了。待一会儿它要跑出来玩儿，看给它开心的。哟，还掉个毛，羽毛。哎呀，哪儿去了？大公鸡愣了，心这啥呀？瞅着点啊，别叫鸡给倒了。你这谁都不怕，你是？别动，看他俩什么反应。你不怕小宝把它叼走吗？不能。那擦肩而过。小宝知道，你看小宝懂事儿，知道我们不让碰，离得远远的。我默默的看着。灭了。这真啊，没想到，这不仅不飞走，还跟人走。就我们走哪儿啊，一晃就来了，看着我们走就跟着飞跑。来，小辉，走，小辉啊，走，小辉啊，走吧。你看，你看，哎呀，来了！哎呦，你怎么这么可爱？天哪！第一次养鸟，没想到，哎呀，养的这么可爱，走哪儿跟哪儿。你看，我们都在这儿干活啊！你看，妈妈在种萝卜，你看小辉就来了。呀，飞地下玩去了。等会儿把萝卜种给吃了。一会儿挡害了啊，踩着你。踩着倒了，碰瓷儿。还非得跟那儿站着。你叫它自己飞着玩，你不用管它。飞壳里就坏了。不能啊！小辉走啦，来！哎呀，过来了，你看看，哎呀，来啦！还是你带翅膀长得飞得快是吧？呀，那一窝蜂了，呀！小辉看着了，你敢动吗？这有小蜂的，里面能有蜂蛹，给小辉吃。瞅啥呢？你咋的？吃虫？你把小宝让回来了。我要他叫小辉，他叫小宝，结果我一喊小辉他就来了，因为我喊他呢。小辉，哎，整哪儿去了？掉喽！你别浪费你，我这真的冒着被蛰的风险啊，给他整的这蜂蛹，还不吃。小辉，快吃，你这不饿，这多有营养啊！